我盘，我盘，是我盘上去，我就哎呀！等会，你别吃我，你别吃我，给我机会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，再一次脱离虎口，再坚持一下，我就能跑了。小鼠娘，你是最棒的。跑？你以为你跑得了吗？哎，松嘴，松嘴，就差一步，就差一步，我就跑了。松嘴。在我摸脑又眼皮子底下，你觉得你跑得了吗？啊，别反抗了啊！等会可能有点痛，但忍一下就过去了啊！我不，怎么也逃不出脑瘤的世界，我就像一只无助的叔叔，我不会让你这么轻易得到我的。哟，力气还挺大，但是没用，轻松拿下。开饭喽！又没了。